好，过来来看中华县政府地政处推设出土地财产检检疫政府，其中哦，讲这个园林地政事务所针对这项业务开办到单，嘛来举办过46场的社区服务，完成146件甲地政所的主任有约的个人化服务。园林地政事务所过来升级制作着土地财产检检单，就亲像是医师门诊同款，彻底来解决着包括违善电不动产相关的疑难杂症。园林地政事务所纵专管收藏土地财产建检一政府，透过社区服务租赁物业土地财产建检等方式，和平将用更加简单方便的方式去了解处理不动产甲土地相关的问题。目前已经服务超过900人。行进邻居的房屋，那地政事务所有看着这民众的需求，所以我们特别从社区服务到主任有约到财产建检，我们一步一步。精致的帮民众解决问题，我们希望民众的纠纷可以降到最低最低哈。地政处表示，土地财产鉴检由专人针对民众需求进行分析和建议，亲像继承、农地使用等等的疑难杂症，内当甲地政所主任面对面讨论，就亲像是医师门诊同款。被地政事务所拢在做所谓的社区服务，哦，去甲每一个社区去讲解，有关于迄个地政的议题。啊，甲发言，啊，过来，助理买个个别来向每一个哦个案来做服务，迄叫做主任有约。咱园林地政事务所吼，佮愈亲民的做法，就是讲，除了这两个阶段服务以外，也佮特别吼，甲你的财产有需要来特别约诊，等那像医生同款，甲你做健康检查，吼，甲你做健康检查，啊，即经营下园林地政事务所。这两年来大概有72个案件。地政处强调，为了避免来回走动，地政所也主动前往社区做宣导服务，机关团体也当预约申请，主任有约将由主任亲自服务，进一步深入咨询。大众新闻，中上中华采访报道。